地为衣食，春为生长。立春时节，万象更新。捧一杯白雪，作别冬日寒凉。斗转星移，当北斗七星的斗柄指向营卫，始为立春。立春标志着万物必藏的冬季即过，风和日暖，绿意盎然的春季将来。但在古蔺，立春只是入春的前奏。万物必藏，人未复苏。无论如何，虎年的和风一如今日的雪景。瑞雪之下，暖意一如这杯清明。就会在不期而遇之间悄悄来临。